大家好，請跟隨我的腳步，一起走進荃灣，展開一場歷史與文化之旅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荃灣在古代被稱為淺灣，因為這裡的海灣水淺，船隻容易擱淺。但在明清時期，這裡因為海盜猖獗，甚至被惡名昭彰地稱為賊灣或海盜灣。到了1950至60年代，荃灣迎來了翻天覆地的變化。當時大批上海實業家帶來資金與技術，令這裡成為香港的紡織業中心。全港半數的紗廠都集中於此，工人超過2.3萬人。當時的荃灣因為紡織業極度繁榮，更獲得了小曼徹斯特的美譽。荃灣的文化根源深植於客家傳統。康熙年間遷界令放寬後，大批客家人遷入，並於1669年變成了荃灣最古老的客家村落老圍村。如果你想親身感受客家建築之美，山洞屋博物館是必到之處。它建於天龍年間，採用棋盤式對稱佈局，完整保留了前廳、中廳、祠堂及橫屋排屋的構造。這裡現在也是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中心，展示着竹蘭紮作、粵劇木偶等傳統工藝。隨着1980年代紡織業式微，荃灣成功轉型。最著名的活化地標莫過於南豐紗廠，這裡由舊紡織廠改建而成，保留了舊有的建築結構，現在是充滿藝術氣息的文創中心。裡面有特色小店，還有記錄紡織歷史的綠廠紡織文化藝術館。此外，荃灣還有一個很有趣的稱號——天空之城，因為這裡擁有密集的行人天橋網絡，貫通各大商場與屋苑，即使下雨天也可以不帶雨傘走遍市中心。喜歡寧靜的朋友，可以前往三達潭附近的圓學院與西方寺，這裡供奉儒釋道三教，亭台樓閣林立，環境清幽，是洗滌心靈的好地方。若想親近大自然，城門水塘是絕佳選擇。這裡有平坦的環湖徑，可以觀賞壯觀的百千層樹林及活潑的猴子。如果體力充沛，還可以挑戰香港最高峰大霧山，在那裡觀賞雲海、日出或夜景，感受震撼的視覺饗宴。講到荃灣，絕對不能錯過川龍村的傳統茶樓，這裡依然保留着自助點心的傳統，在山中一邊聽着溪水聲，一邊品嚐新鮮的西洋菜與大包，別具懷舊風情。行程的最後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到荃灣海濱長廊散步，這裡採用了全港首個無欄杆的海堤設計，拉近了人與水的距離。沿途那些橙色的隔音屏障，外形學似日本的鳥居，被稱為港版鳥居隧道，是欣賞日落、拍照打卡的絕佳地點。荃灣這座城市，從賊灣蛻變成現代化的天空之城，每一處都記錄着香港人的韌性與創新。無論你是想探索歷史、文青打卡，還是走入自然，荃灣都能帶給你驚喜。現在就出發親身體驗這座城市的獨特魅力吧！謝謝大家。